大家好，开心哥，今天我们盖棉被纯聊天，给大家来一场别开生面的 TTI 开箱，还有就是这一支，好，也叫 TTI 是吧？辉老哥你手里有了是吧？我一看我的入手时间，2023年的1月头啊，现在已经5月底了，还没有拍，居然还没有拍，我说这怎么可以？这是不能够啊！很多老哥说你那个 MCX、MPX 哪去了是吧？我跟大家说还没有拍的原因有1000个，我能找到1000个理由，其中500个就跟他有关。啊，这个还没拍 TP22，开玩笑，这怎么能拍 MCX、MPX？是吧？所以在视频的开头，我负责任的讲一句话啊，我很少在视频开头就这么讲的，开场就这么讲，没有的。就说这一期视频其实也不太用看，你直接冲就行了。哈，就说待会儿如果我们看完这期视频，好不好？给大家带到一些它的这个特点，有特色的地方，就是你忍住了，你还没有冲，好不好？你的无情铁手给这期视频点个赞，好，也是最主要的，给你自己点个赞啊！你说你经受住了诱惑，好吧？什么资本主义、消费主义的陷阱，这通通不在话下。哈，好吧，看你可以。如果现在有货了哈，有货的话，好吧，这个现在已经可能第2批已经补了，这个就是第1批了，当时应该是最尾了吧，那个时候，好，我是完全无意中也有看到有个折扣，我就购入了啊，购入以后惊为天人，好，惊为天人，这个太震撼了，好，太震撼了，好不好？今天我们就这个直接开始，它这个原型啊，看这个说明书上，原型应该是什么那个真铁上是有这一只的，还是 XT22还是 TX22？啊，这个记不太清了，好像猎户座吧。啊，我们当时1月份查了资料，好，现在记不清了，大家也不要见怪。好，我们查资料就是专业哈，不查第2遍的，记不住也不查第2遍。哈，这个是本体啊，本体。然后原装里面还有一包小配件，这个是跟它上面这个顶板有关的，红点顶板，这个太重要了，好吧？这个叫重点介绍。另外就是一个它通用 G 系列的弹夹了哈。这个可能马机系统的这个 G17的那些VFC 那些弹夹都可以用。好，那么首先你拿出来看到这个本体以后呢，你就这么360度看啊，以一般人的，好吧？一般人的目光，你肯定焦点集中在这个中间这个，好，就是这么来看，就是说现在在这个2023年啊，走在战术流行最云端，好，你还没有一个红点中置的，好不好？发射器，你这出门不好意思跟人打招呼。哈，近2年大家观察到了没有？至少我的观察，我看到的就是有3个型号吧，有这个红点中置的，不是说害怕版那种装支架的哈，这个弱爆了是吧？我们说的就是原生形态的，就是那种是蛋上的毛这种结构的，有3只，不过那2只价格都比较感人了。好，这只的话跟你说就是，所以我们为什么说买到就是赚到嘛？好，这还金属滑套、金属外观的。对，那第二个，我觉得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下握把的这个设计，你看上去怎么样？我比如说到今天为止啊，我看到这个视频里画面，我仍然觉得它握起来不是很舒服，这看上去就是好像非常突兀平淡，就是那种看起来就是感觉就是握起来就不会太舒服的那种，但是你实际上上手的时候，啊，它握起来怎么可以这么顺手啊？这真的很 OK 啊，这个手感啊，就是说亚洲人的手掌或者是怎么样的，哦，它握起来真的手感还真的不错。好，我上一次有这个感觉就是看那个就是那只乌鸦什么443俄系的那只是吧？那个看起来也是非常硌手的，但是握上去真的不错，是吧？这个就是说设计上的东西了，是吧？这里为什么要有一个凸起？啊，这个握把侧面为什么要有一个弧度？而且就是完全是设计上的东西了，是吧？那么第三个怎么说呢？你也看到了这个，好吧，滑套已经切开了大概2/3吧，啊，准确的说应该差不多是1/3.67了。我这个专业的眼光和专业的测量，减轻重量是吧？减轻重量，然后它也是固定外管结构的啊，金属滑套、金属外管。对，同样的啊，现在基本上固定外管是非常流行哈，现在它非常流行这个，你没有一只这个固定外管的出去啊，一样不好意思跟人打招呼，一样不好意思跟人打招呼。然后就是我们说到它这个后定形态，大家看一下，来近距离看一下，这我必须说啊，因为我对 M9的这种，就是如果你喜欢 M9这种后定的，我觉得真的是太好看，太有感觉。我觉得你很难不喜欢 TP23这个。这个后定形态，你去比较一下啊，这只是 Tokyo Marui 的 M9啊，新系统的 US M9，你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滑套的长度啊，真的差不多啊，真的是差不多。
好吧？你可以估计一下它的尺寸，大概它的尺寸其实跟 M9 是比较接近的。好，那么第三个，第三个亮点，我刚才说了前2个啊，第三个我觉得比较有特色的地方，我先说主要的，就是它的这个拆卸方式。它的拆卸方式，你看就是在下面往下拉，近距离看一下，就这个装置啊，这其实左右都有啊，左右两边都可以拉下来。啊，你拉下来之后，轻轻往前推一下，然后你这样就抬起来。就是你玩过很多 G 系列，因为你知道它的这很多零件可能跟 G 系列通用啊，是吧？飞机什么扳机、弹夹，这你都是要，是吧？大家知道我们这个手势都是，是吧？就扳着这个来回这样，是吧？这回不一样啊，有点新意了，是吧？你扳着这个以后，再直接这么抬起来就行。你装回去也是啊，它装回去，就你这样从上往下落，就这样。啊，然后往后一拉，你看这就回去了，这就已经回去了，哇，相当的 easy 啊，相当的简单，是不是？这个确实给你的拆卸方式有了多一种体验，啊，多一种体验。那另外一个有特色的地方，它的这个 hop 是在这里啊，这块板的后方，这块板目测应该也是能拆下来的啊，有2颗螺丝的，它就在这里调了。这个你每次想不看到它都不行，你知道，它就是更方便了，好吧？啊，你是完全脱离各种工具的，直接就这样调了。这个真的可以啊。那其他的地方呢？接着做一些常规的了，比如说是吧？这个 Mac Release 这个 Select Catch 这个按钮左右都有了，左右开工的，然后有 Safety， 好 Safety 也有 ，Safety 也是左右手的。好，然后就是这个单连发，它有连发功能的，就在这里控制了。啊，你不用去里面拨了，也有单连发的，是吧？然后它的这个 Mac Release 这个按钮啊，我看了一下它这个结构啊，这个是可以反装的，就是你可以把它拆下来装这边，它这个鱼头的上面有个孔的，啊，有一个凹槽的，这也可以，好，这个也可以。前面带这个螺牙接口的哈，是14毫米，它就是外牙了哈，直接外管上就是外牙，带这个。啊，保护套是塑料的，这个是塑料 ，ABS 塑料的，好吧，14毫米的逆压的。另外一个，比如说，我觉得我看的唯一不太顺眼的地方啊，这么说就是这个扳机，这个扳机是那种 PR6，就过去那种比较你知道肥一点的那种啊，而且这个扳机是尼龙的吧。是吧？你觉得它扳机不好看也不要紧，是吧？它后来出了一个单独一套扳机，非常骨感，非常现代，它那种非常细线条的，好像那种 Flat Trigger 一样啊。只不过那一个扳机的价格都不便宜啊，顶这个1/3了吧，快！啊，小贵，它就是跟那个 AAP010跟 Glock 这个扳机都是通用的，它那个零件。你要想换，你可以换那个新款的扳机。好，近距离看一下其他地方啊，前后光纤瞄。然后下方的导轨槽，这个是1913皮轨了，这是平的了，下面是平的，前方有2槽，这个兼容度不错了啊。有名牌号流水编号是在下方了，我这个名牌号相当可以哈，这个数字，这个是22开头，应该是22年了生产的，我这个是在前40啊，我这个编号在30几啊，这个想不到啊。然后其他地方你看一下这个，滑套上这个线条有没有看见这个设计？它是往上，它不是平行的，它是往上走。但它前后有这个防滑纹啊，前方的防滑纹深一点，后方的是浅一点。然后你再看下方握把这块窟窿，这块凹位它是往下走，上面是往上走，这是往下走，这就是设计上的东西，好不好？这很难讲啊，这个就是一个东西设计出来，它为什么要这样设计啊？为什么这里有凸起，这里有凸起，是吧？你得深层次的去想，去反思，是吧？一个产品，一个实体的产品设计出来。一定是有它的原因的，我觉得。其实这里有一颗 pin 啊，这个握把是一体式的啊，因为握把这个就是聚合物了，然后滑套呢，这个是金属的，好，没有试打啊，本机没有试打，没有测速，是盖棉被纯聊天嘛，给大家拉一下啊，收个音，就金属滑到金属的外管，但是你会感觉到那种金属的砰砰声好像不是很强，好，听起来是跟尼龙的差不多，是不是？但是它是金属的啊，然后我们就是重点，我想讲一下这块上面这块红点板，这个太设计太好了。好，看一下中间这块红点底座哈，下方你看到有4排螺丝孔位了，
啊，4排，就是对应肯定不止4种了哈，等一下我们会讲。然后上方最前方有一块凹位哈，凹槽，这个就是跟它这个东西有关。哎，这个有2块，这个定位孔的2块板，然后有2颗螺丝，螺丝上了蓝色螺丝胶，这个我们说就是专业啊，专业。好，哎，它这块板呢，它是正反2面都有啊，这个我就不拍特写，反正大家也看不清是吧？我就给大家说一下吧哈。这有2个隆起的，就是你知道那个定位槽哈，这一面就是这个流波的 Delta Point， 然后背面是 C-Mod 的 STS2 啊，这个是什么我就不知道。然后这块板呢，这边是Trigicon 的 RMR 啊，反面是 Doctor， 你看它这真不浪费是吧？这个正反，好，正反可以用。其实就是说你可以直接，它这块板是塑料哈，这个上面这块板是金属的，你就这么直接装在这也可以，你也不用上螺丝啊，根据你的合适的，然后你就反过来装就可以了。就它的这个板呢，真的是考虑到了玩具，就是 Airsoft 上这些玩具瞄准镜的好不好？就是那些复刻山寨的一个规格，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贴心了，啊，太贴心了。我就拿别的不说，就拿这个Trigicon 这个 RM2 这个板，我跟大家说，就之前大家记得我们开箱那个W1的那个5代那个 MOS 系统。也不是5代，就是 MOS 系统，它不是有4块板嘛？它不是跟着这个，其实是应该是真铁上面那个板子的那个规格了，哎，所以就是一地尴尬啊！你各种玩具镜子发现都上不去，是吧？就像它那个 RI8那块镜子，我们当时知道只有汉武的那块啊，因为汉武的这个版本啊，它这个2个孔位，它是跟着那个就还原版了哈，它是能放得进去那个 W1的那个 MOS 板上的，只有它那个能放进去。其他的一些那个些什么 SRO 啊，或者是这种，都是这种比较窄的这种 RMR， 那个孔位它是窄一点的，你放不进去，知道吗？但是这个就完全没问题。你看它这个，这个 TTS 太亨这块充电这块板兼容性是真的好。这个你那些玩具的好不好？你些 SRO 这个你都可以上到，都可以上到。啊，这个也是好像是 Soltech 的版本吧？哎，就是这个。板的兼容性，还有这个定位槽其实相当 OK 啊。其实就是说，或者这么说了，就是你不上这块板了，其实你不用那个定位槽，你只对后面的螺丝孔，这个你也可以用啊，它也不影响，是吧？啊，你上了前面这个定位孔就更稳一点了。然后我再用背面啊，背面这个就是 Doctor 这个尺寸呢，我就不拿 Doctor 了，就拿这个 Sig Air 这款小红点啊 ，Sig Air 自己出的那款。它前面也是有这个2个定位孔的，啊，它跟 Doctor 规格是一模一样啊，这个是完美。反正后面的螺丝我就不给大家拍了，你拍了这个也看不到是吧？我跟大家说就是绝对没问题，你那2个螺丝都是上的，啊，后面的螺丝孔位对的是非常准的。哎，我觉得这只配这个 CG2 稍好看一点，它就比较小巧，你知道，配 Doctor 这种，哎，我觉得是相当 OK 啊。好，红点中指给你另外一种不同的感觉。好，不同的感觉是吧？每次拔起来都跟是拔蛋蛋上的毛一样，这个相当痛啊。好，然后另外一个呢，这个板呢 C-Mod 这个 STS2 这个我就不知道什么镜子了，这个我就没有。但是说流波的这个 Delta Point 我给大家试一下。流波的这个 Delta Point 也是一直尴尬，这款镜子因为复刻的我有，好像是 Soltech 出的，就是之前你知道它在后面的时候就是有一点尴尬什么的，有时候你知道你后面有带后瞄的时候，它就是比较长，它后面老是会挡住。有时候你用不了，它这个红点中指有一个就是什么上的好处呢？它就是完全这个长度上的障碍就是完全没有了，因为是非常开阔嘛，是吧？当然你说另外一方面就是怎么说那个 holster 是吧 ？holster 你要找一些特别的，或者你自己要切口了。它这个流波的 Delta Point 这个，它其实前方也是有2个定位槽的啊，这个2个螺丝孔，好，这个终于好吧？你看这个孔又对进去了，终于对得上了，我这个。然后你对了前面2个孔以后呢，定位槽之后呢，这2个螺丝也是对到的。它这个就是最下面那排啊，流波的 Delta Point 就是最下面那排，再上面一排那个是Doctor 窄一点的，然后最宽就是第2排，那个是 RMR 的 SRO 啊，或者你其他牌子的很多那种 RMR 就是底座规格的螺丝孔孔距的，用的是第2排，第1排我猜应该是那个什么 C-Mod 的 STS2。总之你这个流波这款复刻版的镜子，这里完美，也是用到，
就基本上我觉得它这块板就是你所有你手头上可能有的那些复刻版的什么再版的镜子，你都可以装在这上面。那真的镜子应该就更没问题了，是吧？你也看到刚才汉武的那个2M2那个还原版也是用到了，哎，所以我觉得这个可以的，相当 OK， 这个兼容度非常好啊，这块板。好，大致看一下里面哈，大致看一下里面，就是你现在把扳机释放掉，就可以这样抬起来。这看着这飞机应该是 G 系列的，应该是通用啊。哎，下身的情况 ，Hammer， 这里面应该是新核件吧？看着目测哈，目测，这是目测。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滑套啊，把下身先放下，附近杆，哎，非常轻松，拿掉了，是吧？然后外挂这个部分呢，就这样从这出来，它就不是从下出了，是吧？上面这个，对，你看虽然是外裸牙啊，直接带外牙的也不影响啊，这个够宽这个位置，这轻松吧？这是不用什么小钩子勾住了，然后有那个 hop 还要再调是吧？转好几圈，还要记位置是吧？这是轻轻松松的，是吧？哎，然后大家看一下，发现它的这个后定这个位置啊，哎，这有2个小螺丝，这个零件也可以更换的，这也很贴心了是吧？有磨损的话。啊，它这个是卡在这个位置，刚才我往后拉的时候记了一下，这个位置是在这里。这2个螺丝拧掉，这个零件可以换掉，是吧？这也贴心了。这个后苗看着也是 G 系列的一个单颗螺丝，拧掉卸掉就可以了。后苗我觉得可以换一个更怎么样增高的，或者说怎么样的，是吧？哎，这个考虑一下。啊，这儿预留的孔位也有，这也是一颗十字螺丝啊，直接通到里面就是换前苗了。是太贴心了，我觉得这个整个是吧，就是很贴心的。啊，这个很贴心，这不用斜着拧了是吧？有些的滑套的那个设计。哎，然后就是这一块这2个螺丝应该能拆掉。这块板你不想要的话，不想要这块板的话，应该也可以拿掉。哎，这不我在想，拿掉之后，它这个波轮是不是留在这上面，就外露了，是不是？这我就不知道，我还没有拆。哎，这个设计这是可圈可点吧，是吧？哎，大家这个有点新意哈，找点新鲜感。过一遍说明书啊，这说明书也是很有诚意啊，感觉是啊，印的信息都非常有用啊，给大家翻一下，应该能看清吧？啊，这是能帮大家多少，帮大家多少了哈。这拆卸方式，你看是从上面啊，从上面取，就不用每回从下面拿。外管啊，那这就讲这个底板这块的红点底板在这边，然后最后有这个爆炸图，相当有诚意是吧？看说明书就感觉相当有诚意。啊，这边是保命说明。好，接下来是外观档事件。好，这个战术造型，对，多一个参考是吧？镜子跟灯是吧？一个搭上。哎，然后弹夹呢，我是用的这个 W1的，哎，W1之前这个竞技版的竞技型的尼龙外壳的，也是很轻。啊，这个加厚的底盖，这感觉一下就来了啊，这个。哎，这个只是感觉这个东西啊，也是因人而异是吧？比刚才裸奔版感觉如何？啊，哎，然后就是你看我装这么多配件啊，给你来个晃动测试啊，收个音啊，完全没有任何的，它就是很稳，你知道吗？我记得我在当时试的时候，我觉得准度也是 OK 的，准度是 OK 的，这固定外管准度再不 OK，这个不得了，好吧？内管是黑色的，不知道是不是原厂精密管啊？但是说这只是真的很香啊，这只真的很香。我主要是价格又不贵啊，在今天这个是吧？流行割韭菜的今天，这只价格真的是我觉得以零售价格来讲是真的是良心价了啊，这个相当可以的，相当有诚意啊，这个价格非常进取，只不过这个进取又让感觉是有诚意的啊，手感也是比较细的，就是这手感又好，然后那个对吧，就是完全是有新意的一种感觉，就是一只产品哈，有新鲜感。虽然它也是大部分你也知道，大部分是 G 系列的零件也可以用的，但是就是一直感觉有点新鲜感。哦，这个感觉确实好。这也跟我看到大部分就是一些玩家的哈，在它上市后的
这个评价吧，基本上都是好评如潮啊，可以这么来说，基本上都是正面评价。因为我自己其实我是无意中，我就是看到优惠，想的就是红点中置的，我就入手了。结果入手一看，确实可以啊，确实相当可以。这个设计上是有点诚意的啊。如果就是说怎么说呢？我觉得卖点嘛，最大的卖点就是说你还没有一个红点中置的产品，是吧？也可以考虑一下。是吧？可以考虑一下，哎，自己这个 hoster 自己切一下了，可能就是你装红点的话，你要自己切个口，是吧？然后，哎，其实就是固定外管，你上那个 tracer 或者是削可能是一个比较大的优势吧，因为固定外管它没有这个怎么说，相对来讲那个负担小一点，对这个精准度的影响是吧？你再搭配这个削，这个叫什么削？反正它就是这种组合式的，就是这个玩具啊，也是一个复刻的9毫米的，这是2段式、3段式的结构。你现在嫌它太长，你可以拆，你可以只留1段，只留2段，或者只留最短的也可以，这个可以吗？是吧？它这固定外管，那个固定外管对这个就好一点，没什么累赘没什么累赘。哎，这个就是完整造型参考这个红点后置是吧？现在已经是忒流行了，是吧？红点前置这个也有，装在销上面装那个镜子的都有，是吧？这也不稀奇所以我们就觉得下一个世代，好吧，可能是红点倒置了，红点倒装，哎，可能就是这样小拇指设计的是吧？我觉得这个非常有可能因为正面就扛正面基本上能装的地方都已经装到了可能就是侧装也不稀奇，就是倒装了。好，这个哎，发现一个扳机，大家留意就是它这个扳机的话呢，跟那个早期这个 KJ 的那个机系列是一样的。那你扣下去之后呢，它是不会停在后面的不会靠在上面的，靠在后面的这跟 KJ 那个扳机是一样，机系列的。哎，这个留意一下，不知道换了它那个扳机零件会不会有所改善这个地方。螺丝拆掉，我就用了2颗没有螺丝胶的螺丝这个我就是给大家演示是吧？你看你拆掉以后，把这个板就这么直接拿下来就行，这个不需要上螺丝。然后呢，它的基本上你就之前的579那些应该都可以。我现在给大家拿的这款是，哎呦也刚刚好这个是 MMP 用的，它锁不到5379，但是宽度上正好，因为 MMP 这个里面这个5379里面有一圈绒面。它只是那块板稍稍宽了一点，但是用这个 holster 是完全可以的，可以放入的，只是这里锁不到而已。好，再试一下579。好，579还有这个是原厂的标准版的，就是你要用力插，这个是锁到的锁到的，因为它就是这块板稍稍宽一点，但是它这个本身的这个阔度是可以 holster 这个是有一点这个适应度的稍稍用点力就卡到了。就这样，这跟 G 系列差不多了，哎，是吧？没有问题。然后灯套的话呢，就不用测试了，是吧？这是根据你灯的型号了，就像我们之前说的一些通用型的灯套，是吧？卡这 X300或者是什么 TLR1的，它卡的是灯嘛，就都可以了。只不过就是你装了红点镜的话，我看到有的老哥，有的玩家就是自己在那个 holster 上面切深一点嘛，你切掉一块，它就可以进去了。好像 TTI 它自己也出了它这个 TTI 自己这个 TTI 出了自己的一个 TP22专用的一个的 holster 也有它自己也有，就是你不想花一笔的话，你就是自己 DIY 改造一下就可以了。它自己还出了蛮多配件的好像它后面那个，你看它后面它中间有个孔，一开始我还在想它是不是像 VP9那样或者是什么 XDM 那样的指示这个上膛指示的一个窗口，其实不是它就是有那个配件，比如它就有一个拉手。你可以这样拉的那个，它就是可能装在这里的这个位置。它那个也有一个配件。哎，你看这个就是不带镜子的，就是纯灯的，有没有？我这手感真是舒服看出去也是非常 OK这个你是吧？看完这期视频，我们说忍住这个索然无味盖棉被纯聊天还是忍住不入手忍住这个不冲的老哥，我给这个视频点个赞就主要是给自己点个赞，好吧？这个没有问题，好吧？就是今天这一期的内容了就希望帮大家多一个参考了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订阅、分享、点赞。我是太久开心哥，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又是我又回来了刚才垫在下面的这个盒子一直没有拍，大家看一下，我这一直拿出来了
其实我当时第一时间就想到这一支，这个一定得出镜一下。这支是GNG 的 GTP9，就为什么拿出这一支？哦，就这么比啊，我先把弹夹熄掉。我这个是不是有点那个感觉？就你这么比较，各位老哥有点那个意思啊，就是这个外形上，你知道，就是你看出去啊，或者怎么样啊，长度上，而且这两只那个线条上啊，我不是说它有什么一样，现在玩的设计是完全不一样啊。就是说我为什么当时在想，因为它那个 GTP9也是这样往下拉的嘛，是这样，它这个拆也是这样要前后滑的，你知道，就像大多数的是吧 G 系列或者是大多数的 GBB pistol 一样，就是这样，要这样装啊。那这个就是它就是往上抬就可以了哈。这黑白这两只是吧？因为这只主体就是全尼龙的，这个上下身它有金属版的更贵啊。这只尼龙版的已经价格比它贵了啊，比这只上身是金属的。哎呀，重量也差不多，哎呀，都有点那个长度上也差不多，都有点那个意思啊。这个拿在手里，这左右开弓，哎，这不得了，好不得了。只不过 GTP9呢，它的弹夹虽然长得很像G 系列的Glock，但是它不通用马季的那个弹夹不通用，就有点遗憾，很像当年那个 Chris 那个 Victor 那个 GBB 是吧？就是它这次如果能通用那个，因为它跟 SMC9嘛，我们给大家开箱过的折叠委托那个 GNG 的 SMC9，它上下身通用。但是它如果能也兼容 TM 系统的弹夹就好了，我觉得这个最大的遗憾，要不然它这个我估计能卖得更好。哎，这个，对啊，用家这个广阔度啊，这个接受度更高。好吧，就结尾一个小插曲了，小插曲啊，我把这两只终于，哎，我觉得可以拿出来拍一下。